Power Hopper 是一款充满大胆创意的跑酷游戏，玩家要控制踩着磁浮滑板的机器人左右移动，一边闪躲障碍机关，一边取回被偷走的电池。而变化多端又充满惊喜的关卡设计，则是本作最让人惊艳的地方。光是场景变化和镜头的转换，就让人眼花缭乱，还能够利用栏杆来移动，在特定场景甚至可以滑动到墙壁或是天花板上闪避，有时还必须与小偷进行追逐，一边收集落下的电池，一边小心他偷放的炸弹哦。